Hello， 你好，我是康琪。这个时候你在收听的是由 BFM 财经为你制作的《开门见商》。今天来到节目当中的呢，是亚洲数字银行。亚洲数字银行其实是一家受到我国纳米金融服务管理局认证的这家金融机构哈，那么是一家由南京市政府下辖的南京紫金投资集团所发起的亚太投资银行，他们旗下的一家全资子公司。那亚洲数字银行在这个纳米金融服务管理局当中，他们的牌照其实是以纳米投资银行来做这个命名，作为一家这个介于在岸 onshore 还有离岸 offshore 之间的中间岸 midshore 金融机构呢，在我国注册落地之后，亚数行是在2020年的时候透过这个线上平台进行云开业的哈。其实数字金融服务在我国的这个发展可以说是越来越蓬勃啦，尤其在前阵子这个数字银行的牌照，相信正在收听节目的听众呢也有留意到，就是各大家的这个竞争都很激烈，也是一直持续到了国家银行在这个四月底的时候公布了最终突出重围的这个五家合资组合，才让五张数字银行牌照他们去找到了他们自己的主人。那么当然作为其中一个这个数字银行的玩家呢，今天我们就请来了亚洲数字银行的首席科学家，让他来给我们介绍一下亚数行的业务还有这个数字金融服务到底对于我们这个区域的经济有什么样的帮助。让我们来欢迎亚洲数字银行的首席科学家李大鹏博士。李博士你好。主持人你好。是，李博士，我想最首先我们要来确认的一个事情，就是说亚洲数字银行它是在马来西亚的这个营业牌照，就像开场有提到，是由纳米金融服务管理局在这个2019年11月份，准确来说是2020年啦，派发的这个具体的准许。那可是它其实是允许亚数行在国内提供哪一些金融服务呢？应该这样讲，从这个亚数行本身来说，我们的这个数字金融业务呢，有以下四部分。第一部分呢是数字资产的发行，这个呢就是说用这个面对的是低于这个贸易融资啊，你使用这个代币和证券代币，还有稳定币这一切的去做资产发行。第二部分呢是数字资产的自动化做市商模式，来去开展一些这个代币的汇兑业。第三部分呢就是数字资产的经济。第四部分是我们使用数字这个资产去做跨境的支付业务，所以这是我们的四个主要的。当然我们因为是这个亚太投资银行的全资子公司吧，所以说亚太投资银行的一些传统行业我们都可以进行。嗯哼，李博士，因为刚才你提到四个不同的这个服务的面向，就让我很好奇，其实亚数行它主要是面向企业呢还是个人来提供你们的这个金融服务？其实你们的目标客群是主要是哪一类呢？我们的客户不限于是企业或者是个人，就是说呢，你是个人也好是企业也好，我们都是可以为您服务的。但是我们这个实际上一个宗旨呢，还是在您这个开场白里到过的，我们只要是面向这个中国加东盟再加上一带一路的这个跨境贸易支付，这个是我们实际上真正面向客户的一个聚焦点啊，应该这么说。亚洲数字银行呢，我们呢在针对这个就是客户群吧，中国东盟加一带一路的时候，我们是会提供非常灵活的一些产品结构设计。至于说是个人还是企业呢，那是我们都服务，而且根据你的特殊需求呢，我们会去设计一些灵活的流动性强的数字资产产品。嗯哼，
其实李博士提到的这个区域性，其实这个目标是很庞大的哈。那不如就请李博士来顺势的来给我们介绍一下，其实亚数行的优势在哪里？为什么你们面向的这些目标的客群，无论是个人或者是企业或者是商业户，他们一定要选择亚数行的服务呢？应该这么说，客户倒不是必须或者说是只能选择亚数行，但是选择亚数行，就像您刚才问题里说，我们的优势，为什么我们会吸引客户到我们这儿来寻求这些服务呢？第一点呢，我们实际上就是说，确实像你讲的这个，因为我们有这个亚太投资银行，我们有这个亚洲数字银行，传统金融和数字金融，再加上呢，我们是这个通过和这个应该说是这个在岸的银行的连接，我们是提供了一种在岸和这个离岸以及这个中间地带的一种全景的服务。因为特别是作为地域性的来讲，我们如果你的业务只是局限于国内，就是说只在马来西亚，那可能我们没有优势，对吧？因为传统的银行大家做得很好了。但是现在区域性贸易它不局是在一国之内，它是一个在区域内的一个很大的东盟的这个区域，甚至加上中国了以后，再加上呢通过中国的一带一路呢，它是扩展到甚至中亚西亚，这样做的时候你的跨境服务贸易实际上是非常重要的。那在这点来讲，亚太的就是亚数行吧，应该说亚洲数字银行，我们就有一个很强的优势，就是我们本身是离岸的一个金融服务机构，那我们做跨境的这个支付呢就有非常强的优势。举例来说，我们现在实际上已经是搭建好了一个和这个中国的金融机构的一个支付通道，那这样来做呢，而且特别是这个支付通道它是基于数字资产，这个目前来讲我们应该是独一无二的一个服务的提供商。嗯哼，除了开通跟中国的金融机构的这样的一个支付通道以外呢，其实亚数行还有一个算是独一无二的一个技术，就是亚数行是全球第一家采用区块链技术来构建金融服务体系的数字银行哈。李博士，可能这个是比较技术层面的，你能不能够为我们讲解一下，就是一个集中管理的金融机构它是怎么套用一项就是去中心化的这个区块链技术来实现你们的这个服务呢？其实去中心化呢，在我们的域里吧，咱们尽量少用这个技术的词来讲，是吧？是什么呢？它就是说各个区域，比如说马来西亚自己将来会有一个国家级的或者主导的一个就是区块链形成的一个叫联盟链也好，对吧？像这个各种的私有链的这个服务的一个网络吧。其他国家比如说新加坡，它会有它自己的国家主导的一个链，菲律宾将来也会有，各个国家都会建，中国呢也在建这个以国家这个主导的一个链，它叫 BSN。 那去中心化呢，实际上呢，所谓就是说它没有在一个形成一个中心形式的监管或者说是统一的管理的这个机构来执行这个日常的监督，但是呢你每个不同的链之间它自己还是有自己一定的管理和自己的规则。那我们作为跨境的这个支付银行呢，我们提供的是跨链之间，就是不同的链之间的一个跨链的，这个就是去中心化非常非常核心的一点。那我们这么做的时候呢，就是我们的技术之所以不光是第一个使用的区块链，而是说在不同的区域它不同的联盟链之间我们会再搭一个跨链的服务，所以呢这就是我们的优势。嗯哼，当然除了这样的一个优势以外，这种跨链条的服务或者是说这种区块链的技术，其实对于金融服务来说是会有哪一些的便利呢？对于你们在操作你们的工作方面是会有怎样的方便性呢？最大的方便是对于客户来讲，他没有感觉到
有这个跨区域用不同的，比如说吧，我们现在如果用法币的话，马来西亚的这个 Ringgit， 或者是用这个中国的人民币，或者用其他国家的这个新加坡的新币，对吧？这些不同的货币，如果你手里拿的是法币的话，你到一个国家去一定要去兑换的，那是对我们这种跨链的数字服务呢，客户他在这个支付上或者是取这个资产的时候，他是感觉不到我是在不同的区间用不同的币种去再去做支付也好，去做流通也好，而是这个东西是属于在后台，对客户来讲，我们的术语叫对客户是透明的，就是你自己作为使用者你是感觉不到的。而且由于它所有的这些都是电子交易，它速度非常快，只要是我们法规上这个允许，那就是说几乎是来说是实时的，你就可以从这个区域的任何一个角落把这个资产或者支付的行为去完成。这个是非常，一个是高效，一个是速度快，这个呢是最明显的一个特点。嗯哼，当然除了讲到这个法币了货币了，我们马上就会联想到的就是钱包，总是要有一个皮夹子来装你的这个货币哈。所以除了金融的投资项目以外呢，这个数字钱包也是亚数行的产品，而且还有一个名字叫做 A-Bank 超级钱包哈。那博士，到底它有什么超级的功能呢？这个超级功能呢，其实咱们这么想吧，就是从我们的设计呢是非常非常的，应该说是超级也好，非常先进的也好，就是它会包含各种类型的资产。因为这个钱包对我们来讲，我觉得主持人你这个比喻很好，就是我们自己兜里头呢每个人都会有一个钱包，但是这个钱包里装的其实就是一种资产。当然现在可以两种，一个是信用卡，一个是你的这个纸钞，对吧？就是这个钱币。但是对我们这个超级联钱包来讲，你这个钱包里其实可以装的是不同的资产，只要把它通过我们的处理数字化以后，我给你举个例子啊，你可能你自己是一个矿产者，你自己整个的这个矿，金矿也好，铜矿也好，你把它转化成这个数字资产，都可以放到这个钱包里。那我们现在的这个传统的钱包，你是不可想象的，你是一个码头，或者是你其实一条船，一个船上装满了货物，我们把它数字化以后，它的这些都是作为数字资产搁在你的这个超级钱包里。所以这样的话，那就是便捷性的出来了。当然了，我们这些功能呢，在今天呢，我们是逐步去实现的。现在来讲呢，就是从法币啊，对等的这些俗称的叫 USDT 这种世界流行的稳定币，这些我们是都已经完成了，做好了。那其他的这种大型资产，因为它有一些资产评估的问题啊，资产保值的问题啊，这些呢我们都会在逐步的去实现。所以我们的超级钱包你可以想象成有点像一个模型一样，就是这个你不管是多大的资产，你只要数字化都可以装在这个钱包里。嗯，有提到数字资产这一块，我就要特别拎出来聊一聊哈，因为这个众多的数字资产当中，就包括了现在可能对于年轻的族群来说非常流行的这个数字货币的投资。可是数字货币它其实是一个很灰色的一个地带，就是有很多的争议，也有很多人追捧。那么不是你会担心说像 A-Bank 超级钱包它可以实现法定货币跟数字货币这个相互的兑换吗？会不会因为这样的一个功能让使用者就对于这个超级钱包的使用会有一些却步和担忧呢？应该这么说，问题确实是存在。比如说我们看像美国呀、欧洲啊，确实也曾经出现过一些问题。那就是说大家呢，实际第一个其实是从数据安全的层面，我们还在不断的完善。尽管这个整个的一套区块链也好啊，这个就是比特币为基础的一些它这个安全措施已经做得很不错了，但是终究是它是一种人造出来的。那有一些这种它是用其他的目的来使用的时候，它总是有可能会攻破的。所以呢，从技术角度，我们会不断加强这个数据安全啊，和用各种的目的来做。当然，另外一点呢，就是说，我们从政府的角度，
它这个立法监管，因为现在咱们说句实话吧，大家各级的政府，你包括美国国会前的开了很多次的听证会去做，而且颁布一些法规。欧洲呢，更是从这个数据的安全条例的基础就在开始做这件事情。但是它是不是已经像我们传统意义上的这个法律的形式来设立了很好的保护啊，或设立了很好的这种法规来规范这个，甚至是一些惩罚的条例，你要是违规的怎么做？那在数字领域呢，这个都还在探索之中。我觉得像我们亚洲数字银行和政府的这个紧密合作，大家一块儿才能把这个整个的一套体系不断的完善，让那个大家呢在使用这种新型的工具的时候会更放心。嗯哼，那对于这样子的一个数字银行的业务，其实像刚才我在开场的时候有提到说，数字金融其实一直在近几年受到很热议的追捧哈。博士的判断是，它会受到这种高度的追捧，但是对于低收入的个人或者是中小微企业来说，他们会起到什么样的帮助呢？还是说这种数字金融它只不过是顺应这个科技的发展衍生出来的其中一个新的金融市场的选项而已，它也不一定就是会带来什么样的正面的效果？其实你这个问题提得很好，因为这个问题的一个角度就是说，年轻人他为什么会很快的就是追捧这个，而且就是全身心的无障碍的投入到这个，是因为现在的年轻人我们说他们是随着技术的不断发展成长起来的一代，这个先进的技术对他们来讲是很自然的一件事情，对吧？像吃饭睡觉一样自然。为什么呢？其实一个核心点，我们讲就是这个一切新的技术跟人之间交互，它用的什么渠道？我们现在说实际上数字技术它这个互联网的这个电脑上的这个网页都已经是传统的有点过时的手段了，大家基本上用的都是智能手机，对吧？这咱们举个例子，那这样的话，从你刚才提到的，它有两类人我们在这次要考虑的。第一类人，中小企业，我一会儿讲。对这个弱势群体的，特别是老年人，因为他们的成长年代这些技术都不存在。那随着这个智能手机，其实咱们在大街上都可以观察到，随着人的年龄的增长，用智能手机的这个比例呢就会逐渐降低，甚至有些年纪大的一些人群呢，他们大概从来都不接触这个智能手机，用手机可能就最多用一个传统的能打电话的手机就行了。这些群体就是我们从技术角度讲不能是仅仅把眼睛盯在这个能使用智能手机高级的这个智能界面的群体上，而是说要让这些先进的数字服务也能融入到这个，你只要手使用这种咱们叫低智能吧，或者叫做传统的这个手机的这些用户的群体上面。举个例子，就是大家想到可能你还可能有一个电话的这种界面，让你去用这个符号12345678910去选择你的这个菜单，对吧？这种方式不是完全界面的，这是一个。这就是说呢，我们做服务的时候怎么把它和这个弱智群体去来结合。那第二个，从中小企业小微企业来讲，大家可以这么说，现在的传统银行，你只要是大客户大企业，你的服务是全方位的，甚至就是从高级的理财投资你都可以通过柜台的这些专属服务来获得。那中小企业呢，实际上呢，因为你的这个资产的规模小，有的时候呢银行的这些很多的服务你是接触不到的，但是通过数字银行呢，数字银行其实并不管你的资产规模，你的这些服务像我们讲的 A 这个超级钱包的这些 A Bank 的这个功能，你不管是个人还是小企业还是大企业，你都是可以接触的。那这样做的时候呢，就是微小企业你从全方位理财从投资的角度，你的这个服务质量和大企业是无差别。嗯，那作为一家这个案外机构，或者说就像开场提到的是一个中间案 midshore 的金融机构，然后再综合李博士您的个人的观察，就是您一个搞科学搞科研搞技术的
怎么去看就是2022年4月29号星期五的时候马来西亚国家银行发放的这五张数字银行牌照，您会怎么去看待我国的这个数字金融服务的领域哈，它的发展和前景呢？就是4月29号国家发的这五张数字银行牌照呢，确实它是一个叫做关键的转折点，就是说这五张牌照发给是在岸的，对吧，表示了整个在马来西亚国家内是大力的在推行数字服务了，就是传统银行在朝数字银行的发展。可是呢，对于这个传统银行就拿到五张牌照的这些银行呢，他们的挑战在哪儿？就是说他一定要跳出传统银行服务的思维方式来重新认识以数字银行的服务和这个数字资产的本质，它跟传统的有什么区别？这样来做，如果它是简简单单的把过去的传统或者今天的传统银行流程简简单单只是把它完全数字化了，这个其实应该说是发展的障碍，就是它没有接触到它的本质。那对于我们来讲呢，就是说我们非常非常看好这件事儿，就是我们因为这个亚洲数字银行，我们尽管是一家这个离岸银行，但是正是因为我们和这个国内的这些银行的连接，所以我们具有这个中间这个混合型的这个服务，而且呢也可以达到这个在岸服务的形式。那但是我们因为我们一开始亚洲数字银行，它一开始就是从数字的这个资产的基础去考虑的。所以我们在这个传统的资产和服务上头呢，我们是依赖我们的合作伙伴的。那在这种时候呢，我们希望呢，将来国内国外就是在岸跟离岸的两种金融服务，它如果从数字资产数字银行的角度能达到高度的吻合和这个无缝连接吧，那我觉得这个服务的这个真正质量跟高度才会有一个飞跃。嗯，刚才其实有向博士提出了一个问题，是关于数字货币这样子的一个隐忧。那接下来可能从比较政策面来看，就是一带一路的政策，还有很多区域的经济的政策，其实从不同的经济体的角度会有不一样的这个评价。我们看得出来，就是在这个基础建设的发展上面，一带一路的贡献是很多的，但是也有不少的这个比如说债务的争议等等的。那么对于一个好像不同的评价都有的一个很综合的框架底下的一个金融服务，博士您会认为对于这个区域的发展来讲，这个亚洲数字银行它会起到一个怎样的作用呢？或者说这个区域的用户他有需要像评价一带一路一样去看待这个亚洲数字银行吗？这个问题我倒是觉得很有意思。应该这么说吧，亚洲数字银行其实就是从一开始我们设立就是要希望起到一个桥梁的作用。当然了，我们在做的时候是最开始吧，我们是从这个金融服务的层面来考虑这件事，但是呢就通过我们这个筹备啊发展啊开展业务，确实是已经碰到了你刚才提到的这个问题，也可能我们还没涉及的还不是那么广泛，但是随着业务发展它肯定会越来越多。就是说这个不同的区域之间的差别，它不光是经济上的差别，而是一些政策跟法规上的差别，对吧？那我们说亚洲数字银行，我们就要发挥这个桥梁的作用，去来就是说尽量缩小这个区域之间的差别，达到这种跨境服务的这个就是高效吧。因为其实我们提供服务确实是它不光是一种技术层面的，或者说是仅仅是金融层面的支付跨境的这个问题，而是说你在两边，我这边是把比如说我们从马来西亚把这个钱付出去的时候，我要通过不同的国家，或者说我直接吧就是付到这个中国去，那这个两边之间的这个资金的监管它是不同的，那通过我们的桥梁作用去来使这个不同的这个监管需求来互相之间能理解，能这个就是说认可，
这个就是我们的这个亚洲数字银行的一个重要的作用。那这个理解跟这个认同，其实我们是从数字层面来去做的，比如说通过智能合约，通过整个这个法规的这个数字监管这种层面，这个呢确确实实是我们这次的觉着是我们有大的发展空间，而且我们能发挥作用的地方。你这个问题其实问得非常好。最后再提一个问题哈，就是当然除了一带一路，在区域经济方面有很多不同的这个政策的推出，比如说区域全面伙伴关系协定 RCEP， 这个是中方马方还有各方面的东南亚区域的国家都有被纳入的，还有最近这个美国总统拜登在访日的时候提出的一个新的印太经济框架，就是 IPEF。 在这种区域经济的政策底下，这么多不同的框架底下，博士会怎么去期待亚洲数字银行的这个未来的发展呢？就是不管是什么样的这种协定，它有一个主要的方向让大家非常清楚，特别在区域内的国家都看到了，就是区域内的协作会越来越紧密。那这样来做的时候呢，你这个协作的紧密主要像这些协定，刚才你提到的所有的这些，其实它都是从经济的角度来提出的，而且大家努力来去实现的。那作为我们亚洲数字银行呢，就是说我们从金融服务的角度，那我们就是满足各个的伙伴的这个，就是说比如说吧 RCEP这个伙伴关系里边的他这个经济活动的一些需求。那对我们来说呢，就是一个是充分理解各种协议的这个它的这个之间的差别。第二点呢，就是说我们是实际上把它作为一种更高层面，就是一个区域的伙伴之间，区域的成员之间它的一种协作的目标。那这个目标我们是帮助大家去实现的，但是这个里头呢其实有几个方面咱们今天不展开了，就是什么呢，在这种时候呢，我们怎么能保证这个区域间伙伴的这个经济关系能高安全性低操作风险，还有一个就是当然金融上就一定要有高流动性。我们呢通过就刚才我们前面讲到的互相之间的政策理解来达到这个高开放度和低成本，这些其实都是我们要去面对跟解决的方向，也是我们将来发展的方向。是的，我相信未来对于数字金融这个领域有很多值得期待的部分，从安全的层面，从流通的方面，甚至从这个区域的发展的部分，都有很多不同的角度值得我们去观察。今天非常谢谢李博士来到开门见商当中跟我们分享了这么多，从这个技术层面让我们更加深入的了解到了亚洲数字银行乃至于整个数字金融服务的这个领域。谢谢李博士。谢谢主持人，也谢谢所有的听众。开门见商是 BFM 财经制作的节目，你可以在财经的网站财经.my、 BFM 的网站和手机应用程式以及各大 podcast 平台收听到我们的节目。这个节目周二至周五每天准时更新，对我们的节目有任何的意见都可以 PM 到我们的脸书专页 Instagram 以及 LinkedIn。 开门见商，我们下期见。